化粧になるけど我他妈刚才走在这片海滩，一个浪过来把我这拖鞋给冲走了，现在他妈全海滩的人都知道我来了。在网上约了个小姐姐，大家看是不是很漂亮，是不是很可爱。哎，网恋有风险，根本不是我的菜，操。你好你好你好，蛋蛋
你家是不是可有钱了？到了全装修啊！你家是不是可有钱了？为什么你家会有飞机场？你家肯定。分手应该体面，谁的回忆总想哭，一个人太。分手快乐，请你快乐，你可以找到更好的。夏天，夏天悄悄过去，留下小秘密。小秘密压心底，压心底，不能告诉你。晚风吹过，温暖心底。真不错，居然回来没有玩电脑，给我榨了一杯西瓜汁喝，我要去表扬他一下。我靠，你就这么给我榨西瓜汁是吗？生爱别说谎，就一点喜欢，说不上恨别纠缠，别装作感叹，就当作我。你干嘛呢？你让我回来了。三二一，爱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忽然暴风雨，无处躲避，总是让人始料不及。And clearly I don't see myself upon the list. She said, Where do you wanna go? How much you wanna rest? I'm not looking for somebody with some superhuman gifts, some superhero, some fairy tale.小明今年4岁，小明的妹妹比他小一半。小明100岁的时候，他的妹妹多少岁？50。小明的妹妹多少岁？50。好了，这帮人没救了。前面有一个身材很好的小姐姐，我们去撩一下。小姐姐，小姐姐，你怎么那么可爱呢？我要说什么？明人不说暗话。我是你爸爸。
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经过多少年才能走到终点。